征尘熄灭，泪眼干，从此前路孤单。万水千山历险间，故乡千里远，不教思念对愁眠，雪雨化云烟，甘苦都尝遍，生死常考验，笑看都坦然。想千里远，不教思念对愁眠，雪雨化云烟，甘苦都尝遍，生死常考验，笑看都坦然。回公主，包国公，玉和姓玉，不姓华。赵宇一家已经入罪，赵宇之妻华若兰乃是奴婢的姐姐，如若追查下去，玉和也必同罪。玉和知道与父母共生死乃是天命，别无选择。可是玉和恐连累公主和包国公的大计。赵宇的罪责未定，尚未牵连至他的岳丈家，早晚而已。那你想怎样？玉和想进宫之前与父母见上一面。你刚才还说避之唯恐不及，现在还要见他们？不见到他们，与他们断绝关系，怎能帮公主的计划扫除后患呢？难得你一片忠心，快去换回。玉和告退。这样好，要不是心狠邪冷，手段毒辣，我还真不放心把他送到太子的身边呢。只有这样狠心之人，才有助于我灭隋兴周之大业呀。这信都送去两天了。老话不是说吗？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咱们千里迢迢为了亲家的事儿来到长安，已经是仁至义尽了。谁呀？先听听。这么晚了？
道若兰替你从军的事情，还以为你在军营呢。快快快躲起来。我想见见他。一旦咱家身陷囹圄，我就再也见不到他了。我就不爱听你说这种话。你就快快快快快进去，快点，快快快进去。娘来了。娘，雨禾，雨禾，雨禾，我可等到你了。来，我把门关上。雨禾，这么晚了，我就怕你收不到我们的信呢。你在宫里好吗？你吃得好吗？你住得惯吗？娘，赵家出了这么大的事，恐怕我也很难帮他们。玉禾整天都会担心，会牵连到娘，又连累了军中的爹爹。这都是命啊！还好，不是你嫁到了赵家。要是我的夫君，怎么会舍我去从军呢？玉禾，说话不能这么凉薄。你现在在公主府，娘明白你有你的难处，你不会也受到了牵连吧？什么？快起来，起来！使不得，使不得！您就容我，最后再叫您一声娘吧。难不成你病获罪了？啊！娘，咱们以后还是不要来往。为什么？我如果不与画家断绝关系，玉禾在宫中恐难容身呢。爹，您不是在军中吗？你这个不孝之女，我没你这个女儿。你是怕别人认出来？你以为你这样做，别人就不知道你是我们画家的女儿吗？倘若官府追问，还请娘告知，玉禾乃抱来的孩子，跟画家并无血缘关系。你。什么显赫名门，但绝不允许你如此糟蹋。你不只姓画，那么我们画家也不许有你。娘，你别叫我娘。一个连自己亲生父母都能抛弃的人，你走吧。玉禾虽是女儿身，也有光耀大志，难道我就不能？你能。一个人再能也不能嫌弃自己的爹娘，你连自己的爹娘都嫌弃，你再能也是禽兽不如。你走吧，别让画家
连累了你。我生是花家人，死是花家鬼。你走吧。你这丫头好坏呀、啊！嗯，太子更坏。我坏？那我就好好的坏给你看看啊！哎，让你看看本太子究竟如何个坏法。启禀太子，说，歌舞伎玉盒已调至东宫殿上。哪个玉盒？公主府歌舞伎玉盒，太子钦点调入东宫。哦，先传进来。是，太子殿下。这些柔然兵也不见操练，整天出来放羊牧马。那不操练的兵卒，为什么我们还要害怕，还会输啊？凡柔然男子，成年人人人皆兵，平日牧马，战时拿起武器即可上马作战。他们在草原上居无定所，水草丰美之时即是牧民，水草荒芜之时即是匪敌。哦，那这么说，他们打我们也是因为想活下来啊。你怎可为敌人说话呀？我先贤有云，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。先贤又云，法师，
俺有请法师。慢，贺汗只请法师一人前往。啊，是这样，小生一直追随法师左右，为法师所得上天之指示解释一二。为了避免耽误可汗的正事，小生最好是一同前往啊。嗯，慢。哎，住手！哎，呜呼哀哉！哎呀，你们惹恼了法师，这该如何是好啊？这该如何是好啊？不如这样，几位莫急，带小生进去与法师解释一二，以免可汗动怒。稍待啊，稍待。啊，秀才，怎么办？你不在我不行啊！我说什么，我做什么，要是我做错了，那怎么办？莫急啊，莫急。我怎么能不急啊？你之前说的那些知乎者也，我又不懂。你又叫我背那么难背的东西，我不会背就是不会背。嘘，小点声。事已至此，只能以不变应万变。你须记得，你乃法师，一言一行皆是受上天指示，不言不行亦然。不明白？就是说，尽量少开口，不行就装傻，千万别心虚。现在明白了吗？法师，可汗在等你呢。法师仁慈，为了柔然百姓，法师还是去见可汗吧。啊，秀才，你不在，我害怕。事到如今，去或许会死，不去肯定会死。听我说，无论如何，生死与共。娘，头梳好了。孩子，咱们要相信玉儿。赵画室，太子提审。刑部提审是要文书的，别欺瞒老身愚昧。太子提审还要什么文书？你们干什么？走，放开！快走！娘，放开！你们干什么？娘，若兰，别怕，赵家对得起朝廷。想必他们便是赵宇的妻母了。太子，啊，近日啊，皇宫出了点事情，亏得本太子反应机敏，才制敌在先，适时消弭了大患。太子真是英勇啊。那是，现在父皇对我信赖有加，将此重案交我负责。哎呀，哎，对了，我要审问的那个犯人正巧与你同姓，就是那个叛贼赵宇的妻子华若兰。太子，您终日烦忧，连奴婢的姓氏都弄不清楚了。你不是叫华玉和吗？太子，奴家姓玉，单名一个和字。
大家都说我舞姿翘楚，有花中之美，所以高称一个花字。太子，您听成话了吧？差不多。不姓花，姓玉。嗯。好，一会儿让玉和看看本宫沈人的气势，就算他巧言令辩，也叫他完全吐实。太子，您腰动大行吗？啊，那奴婢先告退了。为何？本宫准你随侍在侧，别走啊。太子，奴婢天生胆小，害怕看了以后会做噩梦的。这不是还有我吗？太子。嗯。男人干大事，女子留在身边，要是让皇后娘娘知道了，她又难为你啊。奴婢还是回避为上。说的有道理呀、啊，要是被母后……玉和，你真乃是善解人意的好女子啊。嗯，太子，您可要手下留情啊。你要替那范妇求情？啊，非也，我是为太子的名声考虑，往后太子登基为帝，何必现在留下残暴的骂名？那些事情让旁人去做，岂不更好？花师，参见太子殿下。大胆！你乃范妇，大胆！你乃范妇。我父赵宇不可能叛逃，更不可能通敌。说，你和赵宇要在何处会合？说，你和赵宇。在何处会合？民妇不知我父下落。哦，那你应该知道，是不是三皇子吩咐他二人叛逃的呀？民妇不知，更不识得三皇子。用刑。若兰，你也有今日，出嫁时何等风光，如今却沦为阶下囚，你那八字何用之用？不过太子提审若兰，他会把我招出来吗？姑娘，这是刚熬好的燕窝粥，请喝粥吧。小心烫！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姑娘请恕罪。叫喜儿，你也不用这么小心对我。这是在东宫，毕竟我身边也就只有你这么一个旧人了。多谢玉和姑娘，
奴婢先告退啊。即便若兰没有供出我，若太子继续深究下去，好不容易才到了太子身边，我绝对不能毁在华若兰手上。停！问他，你到底承不承认赵宇叛逃柔然是否那三皇子指使？他现在人在何处？我父赵宇不可能私通柔然。本太子佩服你，女中豪杰呀。用力。说看，本王现在在想什么？想什么？天晓得你在想什么？不会是怀疑我了吧？是个凡人，法师，请明示。回家。请法师明示。若兰，你要镇定。一加一等于二，二加二等于几呀？法师果然能感受到我内心的痛苦。啊！法师，在你看来，我柔然的土地远远比不上那物产丰富的大隋吧？嗯。我们柔然的男人一生下来，他们得到的只是一副弓箭，这是他们父母亲唯一能够给他的帐篷。牛羊女人都要靠自己的双手才能得到，我们没有房子，没有耕地，要想活下来就只能骑在马背上追寻水草而生存。当水草枯竭的时候，你们就来攻击我们。对，攻击。可我们柔然人也是人，上天给了我们生命，我们就有活下来的权利。我们买不到也要不到的时候，我们就要抢到。可我们柔然人也有句老话，只有活下来的人才能放声歌唱。你们虽然是怎么说来着？强者为王，不是吗？我们柔然人想要什么，我们就会说出口，我们就会伸手去拿。那杨震抢了自己孙儿的皇位，却说什么这是顺从天意。好一个顺从天意，天意还真是个好东西，不是吗？不行就装傻。Hey, hey, hey.
感谢，感谢法师的指引。上天保佑我柔然子民吧。别这么说，若兰嫁到赵家，便与赵家同甘共苦。若兰只恨不能一人将罪责担下，还要娘这把年纪，还在狱中受苦。孩子，玉儿娶了你，是你们有缘分。赵家有了你，是赵家的福分。让华若兰来见你，这是为何？为了您呢。玉和听说那范妇嘴严得很，一只太子审讯无果，我就寻思吧，这都是女人，动之以情，或许她能吐实，也无不可啊。玉和，难得你为我思量啊。太子身居要位，查的又是自己的亲弟弟，轻不得重不得，查重了吧，那必定触怒于皇后，这查松了，又危及江山社稷。玉和，当年有我母后助我父皇，今后我也有你相助了。玉和女使范妇带到，带她进来吧。带进来。你们都下去。姐姐，我这是最后一次叫你姐姐了。从今以后，你我，你是谁？我乃罪犯赵宇之妻。赵宇之妻？赵宇之妻是华若兰，我就是华若兰。华若兰是我姐姐，我会不认的。刚才你不是不认她了吗？既然如此，又何苦继续追问呢？且慢，如若来人，真相大白于天下。你我都承担不起这后果。哼，承担不起，笑话。你是赵宇之妻，不是若兰，这样华家就与通敌之事无关。现在华家不但通敌，更是欺君。欺君的是整个华家，连你也脱离不了干系，不是吗？你到底是谁？若兰在哪儿？皇后驾到。赵理事参见皇后。如果我刚才没有听错的话，你是赵宇的母亲。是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那么这个牢里关着的不只是你一个人，你的儿媳妇呢？为皇后的话，若兰已被羁押至太子处审讯。是太子亲审？是。
事情就是这样。若兰替父从军，你带她嫁人，这一切我父母都知道，就我被蒙在鼓里。不止你，赵家亦不知晓。不，这件事我也毫不知情，我一直都在包国公府里，只怕你脱离不了干系。有谁会相信你不知情呢？我好不容易在这宫中落脚，要是赔上了这一切，你舍得？你为何要替我姐姐嫁人？你为何不想认华若兰？你想改变身份，脱离出身，不是吗？而我也一样，我也想改变身份，洗清污点。污点？我乃前朝罪犯之女，家中凡男子皆处极刑，女子成年者沦为妓，未成年者沦为奴，子孙万代不得入籍，永世不得翻身。我从颠沛流离到嫁进赵府，我别无多求，我只是不舍老夫人，她待我如亲母，盼请求你相帮，不要供出我的真实身份，我也不会说出你是若兰姐妹。你敢威胁我？不是威胁，是请求。你不是也不想认花若兰吗？我继续做我的花若兰赵宇之妻，而你继续在宫内奔你的前程。我如何信你？我们都是不能追究出身之人，人总是不知在哪条道上会遇见什么人，受谁牵制，被谁相帮。给别人让个路，也是给自己留条退路。倘若赵宇叛逃之事落定，那华家赵家都会被处以连坐之刑，到时候若兰会否出来指认我？如若真如你所言，我们大家都死光了，你更无需此时供出我的真实身份。但如果你想若兰不出来指认你，你则当尽全力帮助赵家。如果你们都没事，华若兰就不会出来指认我。没错，只要我们大家都活着，你也就活了。好，我帮你。竟敢如此大胆，不经过吏部私自提审。回皇后娘娘，其实现在啊，范富他不在东宫太子殿内。不在殿内在哪儿？范父，何者是歌舞伎？他是范父，他是歌舞伎。太子驾到。儿臣参见母后。一个歌舞伎也可以在这里私审犯人。范父赵化氏在此受了何种委屈，受过何种刑求？范父答话。回皇后娘娘，范父不曾遭受任何委屈和刑求。当真？可我听说太子你连着两夜在这里私审犯人，有何不平之事啊？太子就事论事，未有丝毫不平之事。真的，戴罪之身不敢欺瞒。可你区区一个小小的东宫歌舞伎，你凭什么私底下审查犯人？奴婢不敢，只是听命行事。奉谁的命？
告诉我是太子吗？回皇后的话，太子心肠仁厚，既不能对女子用刑，又不便苦苦相逼，所以才命奴婢苦言相劝。太子说都是女子，也许会吐露真心的。是这样的吗？回母后，确实如此。忠良之后，儿臣不好用刑，怕害父皇失了民心。把范父带下。啊，来人，把范父带下。那么你替太子又问出了什么？回皇后娘娘，奴婢得知三皇子是清白的，那两个杂役也并非通敌叛逃，估计已经遇险了。何以如此推测？回娘娘，奴婢不是猜测，方才与范父交谈，知道赵宇深蒙皇恩，早已免除兵役，是他本人不想辱没父兄忠烈，故而自愿入军。这样的人报效朝廷尚且不及，怎会通敌呢？儿臣亦作如是想，所以才让他一介女子加以探寻。母后，免礼太子。恭送皇后娘娘。叫他平身吧。是。恭送皇后。玉和，哎，快快起来。幸亏有你呀。是今生命。